嗨，大家好，这里是分线性，我是杰森。天气啊，渐渐的变得越来越热了，有时候呢，就会想要喝一杯饮料啊，解解渴，清凉一下。而我们也都知道呢，喝太多饮料啊，会对身体啊造成额外的负担。口渴啊，补充水分啊，当然还是喝水最好。但水的味道呢，喝起来啊，总是比较平淡，吸引力啊，就远远比不过那些啊香甜好喝的饮料。几年前啊，我就买了 SodaStream 的气泡机。标榜啊这个弱酸性啊，喝起来啊有似受汽水的这个口感，就想说啊，如果自己啊想要喝饮料的时候啊有气泡机在啊，会不会啊就可以减少自己啊喝饮料的次数。而针对这个问题呢，我自己啊使用一两年下来得到的答案啊是效果有限。而我自己遇到的状况呢有两种啊，首先第一个啊就是饮料的种类啊非常多，我个人啊比较偏爱啊像是手摇杯这样子的茶饮，这种饮料啊当然就跟汽水啊喝起来的口感啊不太一样。所以啊，如果你比较偏好啊，像是可乐啊、沙士啊这一类的汽水，那就会啊跟气泡机啊想要提供给你的口感啊比较接近，你可能啊就会觉得啊喝气泡水啊就真的好像在喝饮料的感觉一样。第二个呢，就是啊你在外上班啊，喝饮料的时间啊大部分啊也是在中午啊，或者是啊下午啊跟同事啊跟团订饮料，这个时候啊你的气泡机啊留在家里啊也没办法拿出来用，结果啊就是同事来揪啊，或者是你稍微嘴馋一点啊，你还是啊会去订饮料。所以啊在单独讨论啊气泡机到底能不能减少你喝饮料的次数啊，对我来讲其实是真的没什么帮助。当然啊这也是我个人生活习惯的问题啊，每个人啊不见得一样。虽然啊这方面啊并没有自己当初想象啊这么美好，不过呢偶尔在家里啊突然想到啊拿出来用，或者是啊有朋友来拜访呢拿出来招待啊，加一些柠檬片下去啊效果啊就相当的不错。而且啊既然是招待啊也可以考虑啊加一些糖浆下去啊，多一些变化。就可以啊在朋友来的时候啊马上啊就有东西可以招待，也不用啊急急忙忙的、啊、跑去订饮料，而且啊还要花时间啊等他送来。另外呢我买的这一款啊机器本身啊是不需要插电的，所以打气的时候呢就是直接用手啊去压着它，然后啊看着指示灯啊，并且凭着自己的感觉啊去感受啊打气的浓度啊是不是已经够了。用起来啊虽然没有插电的款式啊可以轻按一下按键啊让它自己搞定这么方便，但好处啊就是啊这台机器啊没有了电线的限制，你可以把它搬到啊任何一个角落啊都可以继续使用。再来呢装卸气瓶的部分啊操作上啊其实是非常简单的，但气瓶的容量啊只有1公升啊，说起来是真的蛮少的。这一公升的瓶子啊依照指示线来看啊你差不多啊也只能装到啊大概800多毫升左右，如果以一般啊常见的马克杯来看啊你大概倒三杯啊多一点点差不多就没了。所以啊瓶子啊最好有两个以上啊可以轮替着用啊，使用起来啊还是会比较方便一点。而冰箱里面啊冷藏的冰水啊如果不太够用的话，其实你可以啊用常温的水啊去打气泡，只要在马克杯里面呢先加啊少许的冰块啊再加啊气泡水倒进去啊，其实啊效果是差不多的。最后呢就是这个60升啊425克的钢瓶啊到底可以用多久，其实官方啊有一些参考数据啊给你看，但最主要呢还是会因为啊每个人的使用方式不同啊，尤其啊像是这种手动按压的款式啊每个人按的长度啊时间啊几乎都不太一样。如果是插电的款式啊按压一次按键啊让它帮你完成打气，或许啊在次数啊以及使用的频率上啊会比较有一个规则在。像我自己呢不会啊每天用，而且啊我打的气泡浓度啊也都不会太呛，所以啊即使经过一整个夏天啊我有可能还是可以放超过、啊、半年以上。而有朋友呢则是啊用了不到两个月啊就差不多啊快没气了。但无论如何呢这个钢瓶啊使用完毕呢一定啊都要把它保留下来，下次啊你就可以用换购的方式啊提供一支钢瓶啊以及差不多半价的价格就可以换购到一支呢全新的钢瓶。炎炎的夏日啊几乎可以说啊已经到了，除了喝饮料以外啊也别忘了要多补充水分。气泡机啊对于觉得喝水啊相当单调啊，或者是你觉得啊家里有时候啊招待客人啊想要有一些不一样的变化，都是啊一个不错的选择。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希望可以帮助到你，我们下次再见，拜拜。